检测正常。不是你这是乱搞啥呢？报告队长，他偷了厂里东西。我去！你看，来，我还要扣他多久？你先放下，我自己来。我看看怎么个事。哇，这不是厂里刚生产的耳机吗？你怎么也敢拿？不是的哥，来你听嘛。当记忆的线缠绕过往，支离破碎，是我去，音质效果这么好呢？50够不够？50多了哥，这个可是我们刚发布的太空舱蓝牙耳机，它呀9代不疼，狂甩不掉，而且还是HiFi 无感延迟呢，你要喜欢。来我直播间50用不了，我还得找你呢。